大家好，这个上火了。上火归上火啊，最近这2天呀，经过换这个大炕，没怎么咳嗽，反正我没听见。一点点管事儿，我个人感觉管事儿是吧？给他换一个环境了，然后呢，上面重新给他做的褥子啊，弄的床单儿，天天还拿那个吸尘那螨虫那玩意儿吸除螨仪吸了好多毛灰尘脏东西啊，还每天扫一遍擦。然后呢，空气净化器安排了是吧？大炕也安排了啊。我不知道屏幕前的您啊，盖什么被子啊？吕大公主，我个人感觉啊，好多人发现的了，它已经是什么呀？毛毛、灰尘啊，就是那种纯棉的、掉屑掉毛的，它容易吸进去。我怀疑你那肺结跟那毛都有关系。别瞎赖，就说这意思，真的。它只要是遇到一些空调的粉尘呀，然后家里的空调的粉尘呀，我们还经常那个清洗啊，家里没有空调倒没有，就是那衣服啊，什么床单、被罩什么的，就造成他的咳嗽啊。现在我把所有东西都换了，现在这个被子，我带他去我们当地的这个商场，再给他买一个蚕丝被子。你订好了已经是吗？不知道屏幕前的您是否有这个咳嗽这方面的因素，考虑没考虑这些周全的东西？我们也是通过粉丝朋友发现的，说你们家晾那个纯棉的衣服、床单、被罩太多了，是吧？它老掉屑、掉毛，有可能造成的咳嗽啊。这回床也换了，是吧？空气净化器安排了，是吧？湿度什么乱七八糟的，这回再把那个被子换一遍。不知道就是以后这咳嗽就是一声都没有就最好，好吗？试试吧，就是拽哥现在也是全方位的那什么嘛。明儿枕头也重新换一个，就是会不会就是说哪个里头都有可能会隐藏着那种过敏源呀？过敏源对，不知道啊。他查过2次过敏源，在我们当地也查过，去市里边也查过，就是没查出来啊。当地查了几十种，到市里边是也没有啊，100-200种。市里边那没查，没有，就在快手查的，是吗？反正也没查出来，没说啥过敏。对。现在人过敏人群特别的多，不知道屏幕前的您是否对什么过敏？就说我这叫啥高希敏什么玩意儿？高希敏综合症，不是这么说的。是，我不知道你们呀有没有过敏源是吧？是否有咽炎？是否有鼻炎？是否有皮肤过敏的是吧？找到一下过敏源，远离它，有可能就会对您的身体有好处。现在我带着媳妇儿去商场买蚕丝被去啊，把所有东西都给它换掉啊！走着，走着。刚开门9点钟，带媳妇儿逛商场去，提这个蚕丝被，看看怎么样啊？走，走着。老山炮，以后我改名了，以后就叫山炮。行，山炮进城是吧？这是3楼没到呢吧？楼上。我要弄一假发戴，是不是？你戴一是？不是媳妇儿，你买一个洗被。它这个同款的，就是这我想买一个，就是我就买的这种子母被，然后子母被，但是他跟我介绍说这个就是这个，我去给你拿面料，还有说它那质地来讲，就是里边丝的充绒量是一样的，是吗？4斤的，然后但是说那意思子母被，对，当时我也是觉得这写个洗就洗呗，咱俩洗就洗了，也结婚还有这个，你看，但是。据他介绍说，这个面料各方面，这个面料好。其实你试，你摸手感觉能摸出来。这个你看那个。他说那个不如这个好，然后他俩充绒量也一样，是吧？绒质也一样，所以纯的是蚕丝是吧？桑蚕丝是吧？这个还比那便宜200块钱，大概是吧？一个是1斤，一个是3斤啊，一共4斤，是不是？这就是薄的是1斤，厚的是3斤是吗？薄的夏天盖的。1斤的就当夏凉被，夏凉被。3斤的就现在盖。如果说挺暖了以后，俩合在一起冷的话，就把多少钱？这个直播间里1799呢，这个1980。哦。两个摸起来，就是这个比那个比那好，我感觉这个更不容易出毛，是吧？这个料。这掉毛吗？高的原因吧。这个比它那个更不容易出毛。它现在盖的都是纯棉的，就怕掉毛，有那屑什么的。不会是吧？它那里面还有一层的啊，一层这个都包住了。这个呢更容易防止那个蚕丝钻出来。那个里面没有，那个里面。
蚕丝都是100%的双层。也不知道管事儿不管事儿。但它不从里边飞毛啊，里边飞毛。这个被子是1800块钱，子母被，然后下凉被是1个1斤，还3斤的。但是它这个里边是说是长绒丝是吧？长丝，长的那个蚕丝，但是外边这个布是纯棉的60织的是吧？对。那它还会掉毛吧？就这个面儿。你掉毛的那种，就我边上摆的这个白色的掉小圆圈的啊，那个会容易一点。那个是它是母毛型。我那意思，你里边是蚕丝，外边也应该是天丝或者是蚕丝的那种的被罩，应该更好点吧？你看它，你外边纯棉，里边是蚕丝，我觉得没什么意义。你的意思把家里边所有的纯棉全扔了？非这样，就是包括就是你身体，包括你穿的衣服，你身体，你回家你在你不注意的情况下，它都是会掉出这种毛，真的。就是你穿的衣服啊，对，它都是好像是就是改变不了。你尽量的去选材料的时候，尽量去选的就是那个。棉垫，我觉得就我那棉垫子，我都应该不要。桑蚕丝的被子，配一个天丝的4件套。对呀。床单是金色，对，床单是里面的这个金色。行。你可以把纯棉的弄到行，只要能让你减少咳嗽，就是行。这个做特价的。又镶上一套这个4件套，2套4件套。不说这2套，这2套，不是2套换着用的，就是不管事儿。都给你使那什么的，天丝的，这回再赖桑蚕丝的，满意吗？多费钱，再不满意，简直了，成那老一样。土豹子进城了。1套蚕丝被，2套真丝的4件套。这整体是这个效果。行，我没意见。然后还有一个那个格子那个，一个绿色的，你再看看这个，一个格子的是吧？这个啊，行，这个都是新的是吧？对，齐活，就是它。这样花钱太费了。怎么了？使手机付钱，我发现以后得拿现金了，你要不然都没感觉花钱，这钱就都给花没了。那你自己还享受呢？走吧。太费钱了，太费钱了。帅哥真不容易，又得花钱又得拎包。然后为了你的身体健康，没关系。被子今天还提不了，今天给发那个同城快递，明天邮到家。他这儿没有我要的这个尺寸了。大炕上一铺，到时候你不咳嗽多好啊！太棒了，走。又回来一趟，那又翻回来了，蚕丝被又找出来了，2米2米3是吧？回家赶紧铺，2套4件套，回家铺上试试啊。宝贝儿啊，买回来了啊，先都给你安排上了。谢谢啊，太感谢了。不会滑不叽溜吧？天丝就是滑的，要就滑不叽溜。你以前干过床品，你还不知道？是，我知道，那我就那意思，滑不叽溜的，反正。我先试试它那什么。我觉得它特别适合夏天，啊，春秋什么的，冬天有点差意思。我先试试，它还是原版的，这点我不太满意。应该都是原版的，没有直角的，直角是不好看。我先试试它能不能。因为睡床的人多，哪有几个睡炕的？我呀，现在就多了一个我呀。开破啊，一会儿看怎么样。行了，我的祖宗。不用定制啊，我跟你说吧，别看我这大炕大，刚才我枕头看一下，就是那种2米2米3的那种4件套的那种床单，就刚好铺。原版的冲外，然后2个直边的，我看刚好铺啊。这是2米2乘2米45吧？这床单啊，没大，也就这样。你这直径2米4，也就是2米45。是吗？行，你得给你好好验。看看啊，你满意就行了。不行，甭管大小，你睡着舒服就行，没有毛就行，是吧？床单是2米45乘以2米5。啊，2米45乘2米5，对对，那这正合适的。乘2米5，就
那正合适，就是你用着正合适，正合适。没掖好，等我掖掖啊。甭掖了，挺满意就行了。我这儿得洗洗。洗吧，就为了给大伙展示一下啊。这个是直径是2.4米乘2米的床啊。现在目前来讲，首先是铺着没问题，正合适啊，配2.45米乘2.5米的。你们看好看吗？行，挺雅气的。看，这是被罩。挺雅气的。嗯，好看是一方面，最主要你那个睡完不咳嗽是真的，好看。挺舒适的啊。啊，我再展示展示另外一个，请让我展示一下。展示吧。真的。又怎么了？就得这样。哪样啊？说的都不行，就所有的事都得窝起来，这个也窝进去。啊，这样好。你看，立上。就是我现在没铺好呢，因为待会儿得洗。用给你弄一炕席在。是不是就这样？啊？炕席那个。这毡子、炕席、地板革。你不还买一炕桌子呢吗？啊，对了。买一炕桌子，到时候要是炕席的话，你可以搁着啊。其实这套是我最喜欢的。你们知道，就是这种真丝和天丝这种东西，雅气，没有什么就是特别就是那种让你感觉很洋气的那种东西，或者特别可爱的啊，没有啊。可爱。虽然我是你够可爱的。虽然我是可爱风啊，然后现在只能换风了，换这个就是成熟风、高雅风、优雅风啊，素雅风啊，就是这样。这套这是第二套，我是最喜欢这套。这是我最喜欢的，都好看。只要你满意，只要你不咳嗽就行了。这当然行啊。你的确别说啊，我呼哧半小时了，没咳，有一个毛，那就行，是吧？行，这你说是不是？真是。你说，你说你这钱花的，你说太到位了。行，那你就睡吧，赶紧洗了吧。弄平摊了啊。第一床已经洗了吧？这是第二床，马上开洗。行嘞，不赖，铺着去吧。只要你那不咳嗽啊，大家伙那网友可以借鉴啊。你要咳嗽，也是扯那什么扯臊了呀。我这样说这扯淡。被子不用洗，被子到时候拿那什么酒精喷呗，是吧？不能那啥啊，晒晒就行了。不能喷也不能晒。对了，蚕丝不能晒，需要阴凉。对，阴凉的给它透透气儿就行了。啊，满意吗您？必须满意，满意就行了，打我吧。我的满意是你最大的动力。没错，我去搬砖去了啊。行。